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我是简小白。我现在是在台江姊妹节的现场啊，今天是5月3号。今天的上午呢，会有很多人在翁里河畔台拱桥的下边歌河对唱啊，非常的有意思。我今天呢很早就爬起来，然后呢就是想去那个桥上站一个比较好的观景的位置啊，带你们好好的看一看。我不知道我算不算起得早，那个地方是不是挤满了人？跟着我的镜头，咱们去前方探一探。没人，哈哈哈，哈，一会儿就在这个河的两边啊，下面那个贴的那个绿色的那个字啊，就是一会儿那些方队站的地方。哇，太棒了！只有我一个人，哈哈，我感觉我现在又来得太早了一点，哈哈，啊，一个人都没有。那这个桥上也没有人在这里守着，大家是不知道还是这几天玩得太嗨了，都没卷得动我，哈哈。哎，你好，这个地方不让进去了吗？这是等会给拍照的，就你们吧。哦，拍照的。哦，好像是拍照的吧。哦，里面可以进去对吧？哦，那我现在可以进去吗？前面有个口子啊。哦，我从这里可以进去哈。这号我不清楚哎，你先进去嘛。然后如果说那个不行的话再出来嘛。哦，好吧，谢谢。刚刚那个大叔过来，他说，如果说我没有那个工作证的话，我是不能站在这里面拍摄的，我就只能站后面，或者说站这两边。我现在找到这么一个地方啊，用来挡住太阳，挡住阳光。刚刚我在的那边那个桥上，那个边上不让我站了，然后这边呢，它有一个弯曲，所以拍不到这边，所以我就找到这个折中的地方站着来拍啊。正好呢，对面啊，它是做那个开幕仪式，所以我觉得从这边拍过去正好，而且这个地方正好挡住太阳。最关键的是，我这个把我的东西放在这儿不用背着，不然的话太累了。下面的阿嬷阿妹啊，他们都受不了了，这个太阳晒得太烈了。看来我选的这个地方是明智的，可以挡住阳光。我这个位置真的是太棒了。这会儿基本上人都到齐了，各个方队都已经准备就绪了，啊，正在排队形。然后在这个河岸的两边哦，都是挤满了人。今天不能像昨天那样容纳太多，但是呢，这边上是都把位置挤满了。现在场地上的所有队伍都快到齐了。活动马上要开始了啊！听他们怎么唱的啊？都说苗族人的歌声像百灵鸟啊，听一听百灵鸟的声音是什么样的。这里是天上苗族县台江2023年中国苗族姊妹节万人畅享翁里河的活动现场，欢迎大家的到来。姊妹节，万人畅享翁里河，开始了！今天天气非常的好，
我听不懂他们在唱什么，但是这种感觉很好啊，万人齐唱，然后隔河对唱，在这个翁米河畔啊，在这么风和日丽的天气啊，在这样的当地少数民族的传统节日里面，听他们高歌。乐到来，别人全声曲，来我往前行。非常的解压。苗族姊妹节又被誉为东方情人节，是为了自由恋爱而创立的节日。每年的农历3月15到17，人们会穿上盛装出席，载歌载舞。在5月3号的视频中，我记录下了万人游街的盛大场面。今天是来自台江县9大支系的苗胞们隔河对唱。晨曦之中，一首苗族经典歌曲《春之歌》在翁逆河畔拉开序幕。河面上缓缓飘荡的9只小船，代表着9大支系。都说苗族人的歌声像百灵鸟，这话可一点不假。当歌声出来的那一刻，在我耳旁婉转，如同置身于充满鸟语花香的山野之中。我说不出哪儿好，就像回归到了大自然，令人无比放松。直播，然后现在活动结束了，大家都退场了。其实现在才10点钟，但是活动那个表上是11点。我还没来得及反应，然后呢，那个主持人就告诉我活动结束了。我看那个节目表上是11点，但是10点钟就结束了，气死我了！我现在也准备离开了。搞得我太难受了，以后我觉得，我尽可能不要参加像这样比较大的活动来拍摄，因为网络实在太糟糕了，根本没法直播。这种情况就是整得自己拍也拍不好，直播也没直播好，结果我在那里航拍也没拍到啊。我刚刚回去睡了个觉，实在太困了。然后凉快了，出来准备去接安妮波妞啊。然后我在路上看到他们在干嘛？我感觉是他们的这个午后休闲时光啊，在这儿唱歌。我发现他们很喜欢唱歌啊。这里再给他拍视频。听到他们唱歌呀，就是会感觉到身心愉悦。虽说听不懂他们唱什么，但是从他们的歌声呢透露出来，感觉像是一种人与自然的结合。因为这边贵州嘛，山里面都是森林啊、大山啊，所以就非常的融合进人与自然当中，听到他们的歌声啊，就像百灵鸟一样。我来吃饭，他们吃饭都在吃饭都在唱歌了。你们吃饭都要唱歌呀？哦，我不了，我吃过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了，我吃过了，谢谢。在台江这边县城里面的话，就没什么事情了，基本上就是这个姊妹节告一段落了。本来我说想去施洞的，但是我想我大老远跟过去，又去施洞那边拍相同的内容，其实没太大的必要了啊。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姊妹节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就可以了。我接下来还是要进入到我的主线任务当中去啊。我们主线任务是去不同的山里面拍摄不一样的风光啊，拍不一样的村子啊，而不是一直停留在城里面。好吧，咱们这个视频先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拜拜。